大家好，我是 Leo， 今天要来看塞尔特队打鲁皮超人。那这个塞尔特人的名字大家应该有发现，那个就是塞尔特的名字，他们按暂停了，为什么？啊，这场因为是天梯现场直播，所以有一些地方会暂停。这个地方的话我们会卡掉。好，我们先讲一些废话吧。塞利，行，等他们开始，我再继续讲。是。好，那达罗皮图人是红色的，那我们的抢城王塞尔特是绿色。那今天还有请到一位台湾顶尖刺激帝国选手天空虫。大家好。你感觉有气无力的，你怎么了？我又有气无力了吗？你怎么感觉每一次开始你都好像快要断气的感觉？没有错觉，好、哦、错觉，跟人生三大错觉一样就对了。对，以为自己有女朋友，以为自己有妹妹，第三大什么？还有你以为你有老婆？醒醒吧，你都没有。OK， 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两边的位置。那天空兽，你觉得达鲁皮图这边的位置如何？欸、好像是不错啊。我觉得不错、欸、对啊，好像挺能围的、欸，然后围一下就很多木头胖区都守住了、欸。他这张图有点小天图，因为他后面有小金小石。嗯，你来看他后面。对啊，后面都有小金小石，很舒服哎、欸。我刚才也是看到那两块。那来看一下塞尔特，你觉得这边呢？塞尔特他的图也是有点跟鬼一样啊。我也这么觉得、欸、哇，哎、欸，两边都不错哎、欸，相当说都蛮好围的、欸。哦，那你觉得塞尔特这边对于这种他好围的图的话，你觉得他怎么打会比较适合塞尔特？跟你讲，我们只看人，看不看文明，不看文明、这个、只看人啊。对啊，这个人从头到尾就是给你抢看棒棒，然后拖住你时间抢城抢上去，然后 DK 压脸上，要么你死，要么我活。哦、所以其实你对他是非常熟的，就对了。对啊，我刚刚打很多场。你刚刚打很多场 ，OK？ 那看来我们世界级的台湾选手都这样讲了，那肯定是没有错了。那说不定这一场他不会这样搞哦。你觉得有可能吗？因为我觉得达鲁皮图这边战矛是不是其实也蛮压制他的棒棒的这个骚扰？可是你不能够光压制，你要想办法去压制的是。这个抢城往他家里的荆棘，你不能够被他的棒棒去拖住时间嘛？好，因为他就是靠着拖住时间，然后达到抢城的目的。你让他抢城的话，因为会有时代优势，还会有 BK， 阿斯特的 BK 有攻速加成。哦，对耶，嗯，所以一旦让他抢上去的话，其实家里会遇到更惨重。了解。那确实是这样子，没错。天空熊讲的很，我觉得有个细节在，因为达鲁皮图这边如果真出战矛防守的话，那时代可能就会有差距，因为战矛是需要耗费肉跟木头，那木头的话也可以种田，就变成他田可能会更晚下一点，或是更采集肉更少，让上层时间更晚一点。现在达鲁皮图这边是四木，那四木的话，天空熊你有看出什么端儿吗？运气少。引以起手棒棒嘛、啊，但他这样棒棒跟他交换也算争取时间嘛，算是争取时间，所以两边都是想要争打一个棒棒。可是塞尔特怎么那么拖啊？哦，三个，因为他有伐木加成。嗯，对，15%开始，他冲进时代，他仗着自己有加成，仗着自己文明的伐木优势，只下了三个村。哎、欸，这干嘛？这干嘛？他卡人口了吗？哦，真的要卡嘞。我、哦、你说哦，这个喂哦，细节射箭吗？辐射，哇、哦，两个心理战，本来要进去就会回头了。因为如果他这边如果真的过去的话，这边可以直接盖个城门，直接挡住，那他这个刺手就会扣血。两个人相差一寸呢、欸？对啊，怎么差一寸啊？我刚才在思考这个问题。他有点支付吗？看一下。哎、欸，有点支付，有。然后这边是20P上支付。然后点封建了，20P 上封建支部，正常落马开局跟棒棒开局。
然后塞尔特这边是没有点织布，很偷，点织布都不点。他打直接工兵棋手啊，看得出来吗？你说打到皮图吗？没有抢城王，抢城王工兵，他工兵棋手，他没挖黄金。他等下会挖，等一下。哎、欸，真的哎、欸，你怎么看出来的？他没下军。哦，因为他打到十二 P 的关系吗？二十二 P 嘛，地形好，然后他又没下军营，所以被你预言错误了。他没有出棒棒，反而是打小攻，也没有抢城。哎、欸，算是预言失败的概念。好，那游戏开始。那这边 WP 图按了两只棒棒的样子，甚至三只，看他按了几只，按了一只在里面在抢，我、哦、三只都按了、哦。然后出发了吗？对，要赶快出发，三只超就赶快出发，不然会来不及错过这个 timing。然后这边下了军营了，塞尔特这边看来是赤手探查到对面的军营快攻的关系，所以才决定转。小攻的关系吗？是因为看到这个关系吗？你觉得呢，天无熊？因为是他打法又变了啊！因为什么？再说一次。他的打法又变了。啊，打法又变了。你说这个抢神王的玩法吗？爸。所以你之前遇到他的时候，他都疯狂抢神就对了，就没有再跟你打其他玩法。没有，他之前遇到我，要么就是跟我装甲对开，要么就是维持小攻开，因为我自己的打法是打得很凶的那一种，对、欸，就是封建、就是，就是一直装甲一直弄这样子，一直装甲小攻，你要抢城我就要你命，大概就类似这样开的。嗯，只要你敢抢，你敢抢城堡的话，小攻战矛、步兵、刺头，样样来就对了。对对对，直接封建跟你 all in 到。嗯，真的是打得很凶哎、欸，然后他这边也出射箭场，两边好像都是要打个大封建的概念哦、喔，还是只会小打小闹呢？再看一下他们出兵出的节奏，看一下挖金是挖多少。这边挖五金，塞尔特是三金。那挖五金是不是有可能会一直补到八金，然后双射箭场小攻 A 到底？都打了 P 图吗？对啊，应该不会吧？啊，应该不会吧？单射箭场。哦，单射箭，然后小攻单出，然后慢慢上城堡这样打法。对对对。然后这边就是长矛兵跟小攻会出。然后这边塞尔特研发了一级弓箭射程，但是这边 WP2 已经好了，所以现在 WP2 是有相对优势的。先看一下这边要怎么做骚扰。伐木的部分是六木，然后果树四个，农田开始撒。哦，确实哦，田铺的蛮快哦，两边都是田，狂铺，没有在开玩笑的那种。然后兵都输到村里了。变，哎、欸，你说，他没有要抢城，他只是偷经济而已，可是他没有要抢城。嗯，他就是小小防守，出点步兵挡挡，并没有真的出很多兵，但是还是目标还是直城啊，看起来是这样子。那他这边是不是有太多人在发呆了？啊那，很凶哎、欸，两边都在忙，不会吧？你看这里也是、欸，很忙啊！很忙啊！你以为这种矿兵不忙哦？很忙啊！好了，也是啊，毕竟兵很重要嘛，对不对？不能随便送。这随便送，然后节奏就没了，那差很多了。好像也是哦、喔。啊，这边打鲁皮图好像前面送光，然后家里五只发呆了快要一分钟才注意到。哇，这个经济有点伤啊。哦，这边来到七金，这个是要打算用四级买上的意思吗？买上去，出发了。所以他又要抢城了吗？抢城了，突然的抢城，防不胜防。过渡晚了，过渡晚就要抢城。然后这边应该是要守高地，应该不会出去了吧？哎、欸，你怎么？那应该就不会出去了。啊你怎么？你看到刺手就被引出去了？哇，受不了！哇，他受不了！香啊！他受不了！他看到残血刺，我受不了，就想出去，就走高地被人家占走，尴尬，怎么办？还好，有战马吗？还好。可是他装甲步兵啊，可是还有小弓啊！哇，
哇，这样走出去可以吗？我觉得有点危险，有点危险。他这样子就被压制了嘞。哇，这边直接控战锚点，然后小攻点步兵，但是步兵一直都没死，全部闪起来，这波还追刺哦，射死了。完了完了完了，这个步兵还在追，赶快小攻来射。哦，这边抢城王已经支援要上城堡喽。哇，好快啊，这个抢城王。啊，再30黄金，放下 ，OK， 城堡时代顶下去了。好，那看一下达鲁皮图这边资源还差了200肉，这肉没那么快可以上到城堡。好，这边可能会收村，然后顶下城堡，哦，收村了。但是肉够吗？不够。哇，这有点尴尬。尴尬死了，这个。收村居然肉还是不够，那这边他点出了马厩，达鲁皮图居然出马厩，哎，天空熊怎么看？我不知道怎么看，这马厩我不知道来干嘛的。他马厩没有骑士跟骆驼可以出，应该是要出肉马了吧？他好像只能出肉马，但他肉马也会被小攻射成白痴吧？哎，他能出肉马？哇，这边小攻也是被战矛克制住，哇，那这边抢城王优势是不是非常大？哇，这边抢城王的战矛跟小攻也走到他们家了。那这边会前置 BK 吗？好像没有前置 BK， 村民这时候还没拉出来，是不是怪怪的？是因为在控兵忘记要拉出来了吗？完蛋！这里村民还没跑。被射中了。哇，这个是不是直接用村民去烤？哎，真的。这边战矛大概五只，只要解决掉这两只小攻的话，落马就可以上去无双了。但是这边村民死了，又啊不，小攻全死光了，防守部队全没了。后面有一只赤猴在烤战矛。但是这边一级防二级射盖 TC 啊，他盖二级防跟盖 TC， 对啊，这样子玩的。哎，飞过去哦，你跟他好像不太熟嘞，你是不是跟他很久没有继续了？是真的跟他不熟。你是不是觉得他变了，完全变了一个人？变了吧，他变心了。他变了，他跟他已经当初不是当初你遇到那个他了。感觉他也是针对人才改的、欸。哦，真的吗？所以他觉得你比较菜，所以他用 BK 就对了。对对，他是因为他跟这个人可能转过很多次、哦，他知道这个人大概上打法，所以就不前置。啊、哦，所以他觉得你比较怕前置，所以他就前置你这样子。没有啊。哦，不是吗？OK， 打个比方。我跟你讲，刚遇到的前四场，他常常来前置啊，我常常被打趴。好、哦，常常被打趴。对啊，所以他的抢城才是真的有一定实力就对了。对，他抢城是他那个威力是真的很威力啊。哦，真的有到那个到位就对了。对对对。哎、欸，可是这边大陆 P 出小攻，你怎么看？小攻就出小攻啊。他出小攻，你觉得打塞尔特会好打吗？他现在又还没 DK。嗯，他也没有战矛啊。对啊，没有战矛。哎、欸，不是阿塞尔，这不是战矛也是可以出吗？可以出啊，可是他没研发啊。没有三级射而已吗？对啊，没有三级射。三级射，三级防都没有。我这边弩兵应该是要弄这个伐木区喽。他现在在赤手在引开这边主力部队的吸引力，然后小攻要在后面偷偷绕过去弄他的。伐木区，因为目前达鲁皮图应该是没有看到对面开 TC 的吧？其实有看到啦，那应该就是一样，就是到闹路区。哇，他走得很细节哦，完全不想让对方看到，走了个最边边角角的位置。哦，完全吸引力被这个刺头注意到的感觉，他部队全部往前派了。那这边防守应该会闹到点东西，但是二级射才刚上，可能杀不太到。很多村民因为攻击力没上的关系，会不会呢？一只，哇，要射两发才死一只啊！
是不是二级弓射生蚝就可以一发一只啦？哎，两把七只，八只才可以。尴尬。啊，这边，哎，田国手，你觉得这边打了 P 这种防守比较好？他去示范给你看啊 ，BK。BK 投资车开闸。那 TC 的部分应该是不会打起来吧？应该是村民被打死，然后这个盖不起来。这个剧本跟我想的不一样哎、欸！哎、欸、哎、欸！哦哦，他小弓只有三只啊，难怪啊，难怪打不死。但他家里被闹得很严重哦，这边伐木收村，然后这边被盖，然后这边又说了一些。哇，这个小弓是不是有点东西啊？哎、欸，闹到很多哎、欸。好，弩炮来了，准备出来了，咻咻！我的弩炮打到弩兵还是很痛的哦。非常 counter。 那目前两边都是双 TC， 那塞尔特是三 TC 开局。那你觉得待会的走向会变怎么样呢？天空熊，待会的走向，嗯，要看这个 WP 图能不能回。可是 WP 图 ，WP 图不是没有太多选择吗？你觉得他的选择会是哪几种？他 BK 互丢啊，好 BK 互丢，就是 BK 互丢不是稳输吗？那等下只是攻速化，我们拼实力，好拼实力，微超躲投石就对了。对对对，哇哇，这个真女精锐，这个细节，因为你平常不去点。真女的话，他是不会先打真女，他会先打这些单位的。他是有去操作这弩炮的。前面那个投石车没砸到。好，三 TC 终于开出来了，大概村民差了一些，但差不多，才差两只而已。这赛特有点小小卡人口，不知道在干嘛。好，盖好了。小弓在这。这边是双射箭场，然后投石者，哎，跟天空熊说的一样，哎 ，BK 互投开始了吗？那这边真女还没有开始捡银机，不知道为什么，这个真女是想要防骑士吗？但是他是不是忘记对面没有骑士啊？对面只有肉马。你怎么看？应该是忘了吧。很少，对啊，真的很少有国家没有歧视过。真的，那个真的很少。所以应该没有歧视的状况下，真女应该是会去跑去捡遗迹的嘛？对啊。哦，这边又选择了暂停。请你预测一下接下来的走向。我的走向哦，打鲁皮图上层点乌之钢保兵剑勇堕烂。投石车战矛结束。那塞尔特呢？塞尔特啊、喔，塞尔特不肯出保兵啊，他只要出乌兹钢之后，剑勇跟他砍，一定是被砍烂。所以塞尔特这边应该会主打工程器吧，跟弩炮吧，还有保跟剑勇吧。我觉得只有这种可能性啊，不然就是再扯一点，塞尔特出游侠。搞的不敢，你觉得有可能？我也觉得蛮扯的，但我觉得有可能的、欸，你觉得呢？有可能，确实真的，我觉得真的蛮有可能。毕竟他就要仗着这边没有马，就用游侠欺负他。而且塞尔特算是一个蛮奇葩的游侠文明，因为他虽然有游侠，但是他的远防马凯是没有的，三级马凯没有。我记得他还有一个东西没有。是那个血统，就是他的个血量是比较少一点的，但速度是有啊，所以他就是跑得很快的一个残废嘛。这个投石车，哇，这个村民直接不爽了，出来玩 gear， 直接输赢。哎、欸，这个别上，完蛋，是第一跑车哎、欸，他在 BN 对手吗？是 BN， 是第一跑队有特性嘛，低打高。会变成就是会变成低那个正常平地的伤害。嗯，
所以你低的同车打高的同车原本不会打死嘛，对不对？嗯。那、啊、你低掉之后呢，他就会打死了。为什么？哦，因为伤害就会抵消掉那个正高低的那个伤害，这样子。对对对对，会变成只剩平地伤害。哎、欸，这真的很细节，因为好像高地打低是多30%伤害嘛，对不对？那相对也是。哦，看一下这个啊，我哦，真的耶，没有死哎。这个30%真的有差哦。打 C 帝国真的要注意这种高低地的互打的问题。哇，这边真的出了一堆弩炮了。赛特真的是出弩炮、投石器，那就要看会不会转出少量的装甲来防守。应该是不太会哦，这看起来就是两边在互投，然后插城堡保推的可能性更高一点。村民其实也差不了多少，差3字而已、啊。虽然达鲁皮图这边第三个 TC 比较晚盖，但村民数并没有赢太多。我这边投石车，哇，这个村民可能会送光哦。这个投石车砸去会很不舒服，但是这个投石车还健在。哇，这个弩炮直接点掉 ，nice！ 哇，这个村民直接玩 gay， 看会不会解掉，解不掉。投石车会再投一发，投好了，爆了。啊，达鲁皮图应该没救了，爆了。那这两台投石车再往前会有点危险，对面有高地优势在，但投石车还是可以打弩炮。哇，哇，尴尬，对面是高地，完全没砸到。哇，操作，啊，这个掉了，这个没救，这个还打不赢，因为这个低地。哎，没事，再一发，来得及 ，nice。虽然只换掉了一台，没了，还没吧，还没吧，村民差不多要赢了。塞尔特点帝王，真的塞尔特帝王了。帝王的话，插宝直接投石车，远投开闸。我、哦、这个互换吗？没错。啊，那这个城堡压下去就会很难受了。这边要压宝的话，可能要压这边了，不然就压这边。但压哪一边都对 WP 图都不是会太好受。压太上去，这边就防不到了。压这边又太近，然后因为城堡又比较晚盖，所以他不管压哪边堡都很尴尬。你为什么一直往前走？你完了，这个村民打出了差距了吗？这个要看这一波小攻能不能弄到一点东西，打回一点战局平衡哦。我这边村民是要去外面做坏坏的事情。要来插宝吗？哦、真的耶，来这边插！哇，他不是选择上面，也不是选这里，插了一个意想不到的位置啊！离家里偏远了一点，但是可以对塞尔特进行一个攻击。哦，这边出了宝兵松兰武士，那他的一攻一防也在研发，看来是要打松兰武士打到底了。这边肉马解个工程器还蛮舒服的。写了两排弩炮，哇，打出了 GG。 哇，天空兄，你觉得刚刚关键是拉村民出来那一波的关系吗？如果他没拉出来的话，在家里盖堡是不是还有机会？还是一样没机会。哎、欸，你怎么没声音了？对吧？塞尔特他自己打的那个，又跟以往不一样。哦，就完全不一样，跟你想的完全不一样，这样子。他直接抢陈开农啊！抢陈开农，没有在跟你前置 BK 针头的。你有没有觉得很失落？有点小失落。你想看到的东西没看到？我想看到的是血流成河啊！你裤子都脱了，却没有看到你该看的。真的哎、欸。好啦，那我们这次影片就到这里了。喜欢我的影片记得订阅、按喜欢。那我们下次再见喽，拜拜，拜拜。